子阳息病大法啊。这个呢，先跺左脚一次啊。其实有的时候它这个注油是口口相传的啊，左脚右脚其实啊都可以啊，上面写了左脚你就走左脚啊。同时念咒，想象右手五指变成五道金光深入身体，把病气抓于掌中。这个病气是什么？就是一团黑气，抓于掌中，拽出来，把它甩出去。啊啊，就是说先跺这个左脚啊，跺左脚，同时念咒，手持五雷金刚，五行八卦阴阳，一手化解病毒，百病消除，拽出来，甩出去，啊，拽出来，甩出去。这个呢，就拽的时候呢，我们的右手五指变成五道金光，深入身体，啊，把兵器抓于掌中，拽出来，把它甩出去，啊，动作就是抓、拽、甩，把兵器狠狠地甩入地下九尺深。意念成像啊，一定是我们的意念摔到这个地下九尺深啊。那个手呢，不要说就用力的去甩手，把手给甩痛了啊，是甩手，不是甩手臂啊，是把这个病气甩下去啊。然后呢，每三遍咒抓拽甩一次，每三遍咒跺脚一次啊。此咒呢能够医治百病，但是心脏病不能去抓，你心脏病抓，你把心脏给抓出来了啊，就不能去抓。